Hello 啊，各位好啊！今天咱们来吃早饭，这是什么？这是豆沫，我不知道你们那儿有没有啊？这是我最喜欢的早餐啊，之一啊。这个豆沫，它应该就是用豆子磨的，那是磨豆浆剩下的东西吧？啊，我不知道那是怎么做的，豆子粉的还是什么东西？然后是放上粉条，放上海带，放上这个花生豆，放上黄豆啊，往上煮的。吃之前撒一把芝麻盐，哎，这个味道好极了。嗯，又咸又香，早起就喜欢吃点咸的东西，感觉早起啊，要不吃那点咸的东西啊，一上午都没劲儿。然后哎呀，来个馍，本来这应该，我觉得应该配豆浆吃更好，配豆浆吃更好，配那个油条吃更好啊。但是这个我去的时候，人家都已经卖完了。那之后呢，没有油条了，只剩下这个啊肉夹馍啊，要了个肉夹馍吃。嗯，肉夹馍吃也很配。你们那儿有什么特色早点吗？有的话跟我说说。早饭的话，我也好好尝尝有什么特色。不过我强烈你们去试试这个豆沫啊，豆沫是真好吃。我记得原来在石家庄，在建华大街煤机街那一块有一家豆沫，啊，特别好吃。我曾经每天早上起来蹬车子10公里到他那儿吃两根油条一碗豆沫，啊，只不过那是我年轻的时候，现在蹬不动了。哈哈哈哈。好了，今天就吃到这里，祝大家好胃口，拜拜。嗯，真香。